世上的人爱这样多，你却碰到我，过去我没有见过你，你没见过我，这样的机会不太多，只能算巧。身材真的，开玩笑，有这种身材保持这么多，十八年来如一日，对啊，十八年不敢讲啦，三十八年来了，妈妈，你好像还要讲少讲几年哦。喂，好了，今天就是要这样子活泼的组合，没错，活泼的来继续我们的金曲乐翻天。大家唱进去一同乐翻天喽！轮流看字提示，猜出一到四个字歌名，猜对即演唱即得分，猜错即翻到炸弹，则换对方答题。谁会是金曲王？谁会是炸弹王？大家等着瞧！没错，小小鱼现在在这个爱城队这边，是不是今天这里算是年轻组？我们走可爱路线，什么态度啊？我们是长青组的，什么态度啊？什么？我们是熟女组，哪有熟？青熟女啊？我们三个美少女，你没看到吗？对，时代美少女啊！哎呦，三个跨时代的美少女。都够了，那我们慢慢搞。两队请派代表上了台拳。我来，娃娃姐就靠你了。爱晨加油啦！这决定是你了。你第一拳要出什么？你敢赢娃娃姐，你就谁？你问我要出什么？哪有这样问的？你怕我吗？我第一拳要出。你那么矮吗？为什么站在上面去？对啊，你很奇怪，鞋垫都垫了还怕？对。他有这样有垫哦？看不出来有垫鞋垫。不要对我，娃娃姐，我最近是队长。好了，来。剪刀石头布，终于到我店啦！因为到我店某一点呀。好了，来爱城队，请翻牌，加油！着着，哎，睡着了，着着实实的睡着了。江蕙姐有一首歌叫什么？叫爱丢啊。哦，爱着了，爱丢了，爱着了，爱丢了，爱着了，爱着了。有人会唱吗？有啊，这是菲律宾情歌改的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真的。有没有？有没有？跨时代的美少女，真的，再次印证。好，爱丢啊，爱丢啊，爱丢啊，对不对？哎，这么简单呐！统统队，请翻牌，妈咪。丢啊丢丢，丢林印。喂。我不敢吧，不要被捧啊！哎，是哦，哎，丢奶，你丢林奶，哎，以为这个奶，丁管你讲真的远嘛？根本可能是你丢林奶，应该是你丢林奶，你丢林奶，对不对？哎呦，这样就对了，请上台，厉害哎！出社会，为着将来，离开故乡走天涯。哪知命运这呢歹，前途茫茫。
请翻牌。这个，懂了吗？嗯，你要翻这个，没错，确定？嗯，哦、你会？确定吗？保镖，我觉得以我这种身材，应该猜个食物，宫保鸡丁。有这种歌吗？是有这个歌的哦。有这首歌吗？是有这个歌的哦。宫保鸡丁五鸡条瓜，真的有。陶喆的歌，那有没有可能是永保安康？哎，宪哥的，宪哥的歌。我好挂念，我好挂念，我仍关心你的一切。哎，你知道这什么意思吗？保什么？切割。刚才被你亲一下，没到底都是掉。我决定永保安康啦，永保安康，要可能，宫保鸡丁跟那马北拜，永保安康，对不对？嗯，好，请回。这个老师，搞不好真的是宫保鸡丁，真的。我来看看是不是鸡，看看是不是鸡好了，宫保鸡，是吗？认起啦。来来来来，小小鱼，小鱼，哎呦，什么宝？我觉得这个可能比较会教答案，就直接翻，这个字，保重，应该就知道。对啊，有这首歌吗？保重，保重。哎，你今天很顽皮哦，你今天爱现又爱玩。我看到了，啊，不要不要翻。萧毅严重警告小小鱼惊慌失措，这是善意的提示还是恶意的欺骗呢？哎，你今天很顽皮哦，你今天又爱现又爱玩。我看到了，啊，不要不要翻，真的假的？真的不要。可是我觉得如果这样的话，不可能这是炸弹啊！不可能啊！翻这个比较有可能是炸弹。对呀，什么？欢乐太保，我是一个演员。我还吃太饱嘞，假胸怕。好了，这个了。哎啊！哦，哇塞，保屁哦，运气很好哎，运气很好。对，所以这首歌是彩华姐的《Bobby》。哎 ，Bobby， 对不对？恭喜小鱼，请上台，加油！就暂时，就暂时，五百家出头天，生活里，生活里，做家务好时机 ，My God sorry， 哪有意义？什么来白手提，白手提，什么卖进来做阵 ？Bobby Bobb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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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obby。没错没错，肖小鱼，恭喜你得分！哎呦哦，剩剩下这哦，对呀，哦呦，瘦很多，变辣妹了哦，瘦了二十几公斤呢，23，23，23，哇塞！所以我从你的身上有没有，是让我看到希望啊？哦，什么希望？因为我想要告诉道远，其实是有办法可以瘦，他也瘦。我很久没看到他，从上次来到现在，终于有人看出来了。他真的瘦了，他有瘦吗？他的肉都长到你那了哈。我没有，不是长到他这。哎，我是瘦了呢。你瘦了，阿胖瘦了很多。那就是到爱城那哦。没错。因为那个现在我们的服装师有没有？他每个礼拜帮我们借衣服啊。对。他们现在都帮他借是那个瓜哥的 size。对，讲不好我就有可能了。是吧？我觉得他应该先是董哥的赛事，再来就要瓜哥。好了，我来选。瘦身有成，瘦身有成。真的，好，来选个绿色的好了。这个。哦。哎呦。哎。哎呦。哦，这边。哇！不想你，不想你的。不想再胖了。喂。不想胖了，没有这首歌。有谁想有那个不想懂得有没有？是有一首歌叫《不要离开》，也是这样，不要离开，不要离开什么歌？不要离开谁的歌？我们那个时代的歌。那我要想到我妈那个时代也有一首《不鸟情》，不鸟情，不鸟情啊！对啦，那首歌啦。
不了情，经典。忘不了，忘不了，忘不了你。真的，你真的，你们现在有两个 key 在进行哦，三个，三个。好，不了情，对不对？我来帮你搞定他，反正翻一个字了，再翻一个字就有了，不会了。炸弹，一击炸两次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，不得，不得不得了，不得不爱，不得放肆。是真的有不得了这首歌的，有不得了啊，陈慧琳的歌，快歌，对不对？哦，今天我们可能是电音趴哦，刚刚已经一首波比了，不得了，应该是。不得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哎呦，不得了，对不对？哇！要跳了，要跳了，要跳了！啊！好可爱哦！做得好，不管时间多少；过得好，不管宇宙大小；过得好，一秒钟都重要。哦咦呀，哦哦。恭喜你得分！桃龙队请翻牌。哇，加油加油！这边都翻了差不多了嘛，对不对？现在只有一分，从那边开始。好，红的红，互怕互互加互，那加的唔加来啊？啊，气味气味加加，你是豆饼啊？气加啦。哦，今天就甜哦，啊，再多两个八了。是，手痛没关系，钻没有掉吧？七点长颗啦，要不要下派去？好大一颗啊！哇，不灵不灵，再次看一下，就它了。啊！这是你算的，我你这你脑子歪了，你天的啊！这是天的天的啦，你对我较好诶。好啦，你直接拍啥？拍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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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然后啦，再开一个新的好了啦。好，炸！炸！炸！炸到你丢了！炸丢你！哎，炸炸去啊！炸刷皮，有这条瓜对不？刷丢你！炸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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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炸你是不是给我刷一堆啦？煞到你，对不对？哎，好幸运哦！我觉得这题还蛮简单的。煞到你，俗称三多利啊，三多利，三多利，我也会，感觉完全不一样。你要在拍子上，你又在学我的梗哦。像那个恐怖娃娃。别后悔啦，别后悔啦，吉他这句别后悔。有点小瑕疵哦，有转回来了，是个巧思是不是？好险，你那台公车是开的有点远，哎，它是有点 RMB 的转法，刚才有点过站，好险，对，有点过站，哦，还 OK 哦，好，林导演恭喜你得分 ，Yes， 通通队请翻牌，炸弹下面一定是字呀，基本上是，真的哈，对呀，炸你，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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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错特错，不要来。三个字，侮辱我的美。我不是你的 style， 为何天天缠着我？可是那首歌好像……那首歌的名字叫做《单眼皮女生》。哦，大单眼皮，它跟大有关系吗？是的。我们那首歌叫《大错特错》。大眼睛吧。嘿嘿嘿，巴拉巴巴，啦啦啦啦啦啦。
妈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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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三十六大眼睛，大眼睛，对不对？错，请回。我们今天都没有看波比，对啊，没波比。我觉得这应该是三个字的，比如说蔡依林的大丈夫啊，有那一种都有可能。第二个字出来就会很明显。这张提示牌究竟藏着什么惊人的秘密，让阿庞千方百计想要阻挡小小鱼雷？应该是三个字的，比如说蔡依林的大丈夫啊，有那一种的都有可能。第二个字出来就会很明显了。干嘛啦？你挡住我怎么办呢？怎么可能啊，一心想要救你啊，我这样就是死胡同里面这样了。来，彤彤队请翻牌，那已经解决他了，解决他大唱歌了，大人没有这个啊，我想到了，大火，哎呦哎呦，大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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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直下，哒哒哒哒，那是瓜哥的，不是不是，那是大雨，大雨一直下，是那首歌，不是啦，大雨，金志娟，娃娃，哦，那年代的，大雨，娃娃，你可以翻呢，哦对对对，可以翻呢，哦，大雨，哎呦，真的是大雨啦，这个就是要跨时代的美少女，提起这个，我们都一样，36岁，直接爆出来哎，哇，哇，在大了，你36岁了，我36岁，我以为你18岁耶，你这也要 gay 哦，晚上有空吗？没空，等一下啦，还没有宣布啦，啊，对不起，大雨就对了，对不对？已经出来了，先上台，怎么讲？说真的，我不是故意看见你和他在街上撞壁，我在犹豫该不该逃避，还是让你看见我在这里。天空间飘来的雨，从眼里滑落到心底。真好哎，有勇有勇，小姐恭喜你，好听的得分。好，爱晨队请翻牌。好了，爱晨压轴了啦，我压轴啊，压轴了啦。爆，又是大，又是大，大大。其实刚刚在翻大海，刚刚在翻大的时候，其实我想要另外一首歌，什么？那可能比较不那么熟。哎呦，如果有一天。有了大肚腩，没有有一天啊，现在就有了。是否已心懒散？如果有一天你成了黄脸婆，我是否会嫌你又老又啰嗦？这首歌好适合什么？那个脱舞男人，好适合你，好适合你。这首歌刚才你说，如果有一天你变成了大肚腩，对，你怎么会用这种形容词呢？你现在就是大肚腩，如果有一天是什么？对啊，应该唱我到今天你成了大肚腩。哎，唱一首歌被他侮辱成这样，能够站在这里的你还算不简单的。怎么？我要是你，我现在有洞都钻进去了。200集下来，我本来脸皮很厚，都不害羞，今天好伤心。
大肚腩，大肚腩啦，大肚腩，对了，大肚腩，对不对？好，请回，不是，彤彤队，请翻牌，又是我，好来加油，大第二，唱歌唱歌，就是他啦，记，听儿子的话吗？刚刚你跟我翻的一个是吃，没有，那个是你叫我帮你翻的吗？我是叫你翻啊，可是你叫我帮你翻，我是叫我帮你翻，我是叫我帮你翻。你讲话给我翻的，好讨厌，就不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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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了，不信邪了，不相信他有炸弹。够了，好，大爷，我刚刚有唱哎，哦，大爷吗？揪啦，嘿啦，应该是大眼睛，没错啦，大眼睛，对，我说大眼睛，哦，大眼睛，对不对？所有的歌曲都已经唱完了，两队的成绩，彤彤队得到的是15分，紧张了，爱晨队得到的分数是15分，今天两队赞成平手，给自己掌声鼓励鼓励。请到前面来，不错了，不错了。今天谢谢小小鱼、小花姐还有小一姐带来好听的歌曲。记得下次有空啊，一定要多多来我们节目玩。没错，哎呀，多唱好听的歌，动一下，跳舞啊。对对对对对，好不好？我都越来越年轻了啦。哦，你跨时代很年轻了，下次再来，下次再来有没有？就是美少女啦，不跨时代啦。